来到李易勤的秀。今天给大家录制了太原晋商博物馆，这是一次晋商文化的巡礼，正值晋商文化的春风拂面，让我们一同踏入太原晋商博物馆。这座坐拥独特建筑艺术魅力的大型博物馆，如同一座巍峨的文化殿堂，悠扬地述说着晋商的辉煌历史。太原晋商博物馆位于迎泽公园东南侧，总占地面积7850平方米，是我国第一个立体展示晋商文化的大型博物馆。其建筑风格不仅吸取了全国各地晋商会馆传统建筑的精华，更采用了山西特色的砖雕、石雕、木雕等工艺，成为一座既富有独特人文内涵，又散发商业文化和建筑艺术魅力的精品会馆。博物馆的主展区分为牌楼山门、一进院、二进院等，建筑气势宏伟，展示内容涵盖晋商历史和商业文化为主。文物及展品共计300多组，约500余件，通过现代科技手段的声光电辅助，让参观者更好地感受晋商文化，深刻领悟晋商精神。晋商会馆遍布江浙、新疆、广东、湖南等地，成为山西商人创造辉煌商业奇迹的缩影。这些会馆不仅是商业的交流平台，更是晋商在外发展的据点，维系了山西商人的利益和关系网络。在晋商会馆中，戏楼是最为精美的部分之一。每逢喜庆节日，晋商会馆都会举办隆重的酬神戏，既祈祷神灵保佑生意兴隆，又巩固了内部的团结。这种戏曲文化不仅养活了戏班，捧红了梆子，也成为晋商会馆的一项传统活动。然而，晋商会馆的辉煌历史和文化传承却也带有一份淡淡的忧伤。百多年后，这些宏伟的建筑如今已成为历史的见证，寥寥数人的记忆中留下了梆子的腔调，而当地的名胜古迹也成为了文保单位。晋商文化如同一幅古老的画卷，在这些建筑中展开，人们看到了千里之外的乔家大院、曹家大院，却也感慨万分，闲不起来，楼宇再高，也望不见故乡。在晋商文化的巡礼中，李易勤的秀以其独特的魅力，成为一场文化之旅。让我们共同感受晋商文化的厚重历史，体验那份乡愁的深沉。这里将为您展示晋商文化的精髓，为您揭开晋商辉煌的篇章。晋商博物馆具体位置在山西省太原市迎泽区迎泽公园里，这里树木环抱，环境优雅，古色古香。这里的服务人员态度和蔼，友好待客。晋商博物馆再现了晋商从兴起到走向顶峰，再走向衰落的历史。晋商之所以能够成功，他当时以诚信经商，这种精神我们现在应该继承，并把它发扬光大，把我国的经济搞得更好。晋商在中国历史上是一个特殊的群体，曾经在金融、外贸、事业等众多经济领域艰苦打拼，开创了汇通天下的伟业，享有海内最富的声誉。晋商博物馆的建造吸取了各地晋商会馆的特色，充满了山西建筑的风格，再加上石雕、砖雕、木雕等手工技艺，俨然成为一座立体的艺术作品和建筑地标。馆内展出的几百件藏品分别围绕晋商溯源、晋商精神和晋商文化五个历史文化专题，展示了数百年间晋商的发展历程及其积淀的深厚底蕴。当然，回顾晋商历史
少不了山西有名的老陈醋，在这里可以比较完整地看到发展历史。迎泽公园内部免费不免票，需凭身份证领票进入。会馆建筑馆内详细介绍了晋商的发展，从14世纪山西商人经营粮盐，到19世纪晋商创办票号。近百年来，晋商无疑是中国近代史上的一段传奇。来迎泽公园一定不要错过晋商博物馆，这个景点免费，只要持持身份证就可以进去参观。博物馆就像一座老宅子，坐西朝东，进去有牌楼、山门、一进院还有二进院，里面的大院子里修建了西台、北厅、石牌楼、仙殿及大殿等建筑物。博物馆是这几年新建的，但是它吸取了全国各地晋商会馆传统建制的精华，同时还采用了具有山西特色的砖雕、石雕、木雕等建制工艺，成为富有独特人文内涵、商业文化和建制意识魅力的精品会馆建制。此地值得一去，推荐给大家。免费的博物馆晋商博物馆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的，在迎泽公园东门进去正对面，每天门店人流人来人往，里面环境很好的古典的风格，给人一种特别的感觉。在最美的季节来一次公园，真的是真享受了，真的很美，多姿多彩，绚丽多彩。常常逛迎泽公园，但晋商博物馆却是第一次参观。凭本人身份证免费参观，一个身份证可以领2张参观券。院子面积不是很大，像个小花园，但是建筑依旧很有大院特色，角角落落都摆放着盆景，四周的房间里摆放着各种关于晋商的物件展品，讲述着晋商的历史。晋商博物馆就在迎泽公园里，这是以晋商历史以及晋商文化为主要展示内容的专题博物馆，是一座弘扬中国传统文化、展现晋商创业精神的建筑物，属于园中馆，里面陈列着许多晋商发展时的物件。晋商在中国历史，尤其是近代史上，是最重要最辉煌的时期，由此可见山西人的生意头脑和跟诚信经营是分不开的。